我感到非常高兴，欢迎这么多人看苹果的那个技术招待会。那么，首先我希望把台上的嘉宾给大家介绍一下，最右边或者从你们来看，可能是左边是制片人方丽。梁豪是演员，佟大为。然后是女演员范冰冰。还有导演李毅。那他原来已经来过柏林，他2002年给我们带来了一个今年夏天的是参加那个青年论坛的这个片子。那么，然后我希望提第一个问题。我觉得在这个片子里头，那么好像就是直接是谈到那个北京的那个社会方面的发展，那么好像他就跟那个外地的那个移民或者那个流动人口或者那个农工有关系吧？这个片子也是某，你能同意这种说法吗？这个片子所谈的也是外地的这个到北京的这些移民或者这些外地的那个流动人口那些人吗？你同意这种说法理义吗？我刚知道是在问我，我觉得。这个部分同意吧，因为在北京现在有大概每年都有100万到200万的移民，有外国人也有外地到北京的人，他们在这儿会因为现在的北京的经济发展速度特别快，所以他们在这个地方会跟本地的人和移民和他们之间的这种由此而产生的贫富差距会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一些变化，这个电影其实也是在讲这样一个主题。我们还要有第一个问题，我看看在右边呢。肖文导演，那么可能也是范冰冰的。基本上我想知道一下，那么好像这个就是你生阳的一个版本，因为我们知道你跟那个审查有一定的问题，然后就是在那个媒体上有很多那个报道，那么说那个片子好像不能马上的通过这个审查，那么然后这是那个前的那个掌权的那个版本，或者是一个给修改过的一个版本，然后你能不能就是谈一下中国的审查制度，你对此有什么样的想法？我估计也是问你的。角度来讲一下，但是我觉得可能我们制片人也会有一些他自己的看法。作为一个导演来说，电影其实就只有一版，是他心目中就只有一版，因为对于一个导演来说，他从创作到完成这个电影，他不可能有其他的就不纯粹的因为别的目的而产生的其他的版本。对于电影的审查制度，我觉得。可能将来比较成熟的方式是将它，不是一种正式审查，而是转变成一种等级的对分级的这种制度的产生吧。但是我不知道我还能不能看到，我不知道制片人有什么样的看法。因为我不知道刚才的问题是问谁的。如果说刚才问题是问我的话，那我回答大家。因为刚才就最近一段时间，我们收到了很多的询问，都是关于我们放什么版本。怎么讲呢？我们经历了将近一个月的非常艰苦的、痛苦的过程。我们前后一共剪了5版。第一次收到，因为这个电影是在开拍之前，剧本是中国的影检通过的，在开拍之前。这个电影也是，这个剧本也是中央电影局组织了很多专家论证讨论过的，所以我们认为这个投资和拍摄都是非常安全的，否则我们不敢选用明星和这样的投资来拍这个电影的。所以第一次把这个电影送进去审查的时候，第一次收到这个书面审查决定的时候，那我是完全是震惊。基本上大家可以想象那个震惊是。
痛苦，基本上就是死刑。你看到这个审查决定的时候是惨不忍睹。一般的这个决定，一般的第一次审查意见，这个电影基本上就不存在了，完全不可能存在了。所以经过了很长时间的来回的讨论，